诸法等性本寂法界中，自现圆满，三生有五力，力壮本来护主龙群八七群无垢光尊常护我，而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我发了菩提心之后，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至今呢通过无上五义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第一个所案例已经讲完了，第二个呢可以说是分别所知呢，也是通过大乘的皈依、种性、发心和修行呢做了抉择。那么现在呢正在讲第三个科判。那么第三个科判呢就是所思维呢就菩萨思维的所证悟的真实性是什么，然后呢就说是所修持的这样一个力是什么，第三个呢如何成熟相续的问题。那么就是这三个呢就是所思维。那么在讲这个三个科判当中呢，其中第一、第二呢，通过真如品和这个真实品和这样一种这个神通品呢做了观察。那么现在呢正在讲第三个问题，第三个科判呢如何成熟之相续。那么如果要获得这样一种神通等功德呢，首先必须要成熟自相续，自相续成熟，我才可以真正的获得无漏的神通。所以说呢这个地方讲到了这个成熟自相续。那么不单单是说成熟神通的问题，实际上成熟无漏神通呢当中实际上已经包含了很多菩萨的这样一种条件，他的慈悲心，或者他的这样一种这个种种的这样一种功德，或者他的这个无漏智慧，全部已经包含了。所以说呢，在这个成熟品当中所讲的这些成熟自相续的方法，成熟他相续的方法呢，那么主要是可以说是在这个方面进行观察，怎么样将自己的相续成熟，才能够成熟他相续。那么现在呢，在讲这个第一个在讲如何成熟自相续，这个呢是总标略说和其余广说。那么其余广说呢分了这个9个科判进行宣讲。那么其中呢前这个可以说前7个科判吧都已经讲完了，那前这个6个科判讲完了。那么就是说念成熟以上呢已经做了观察。那么今天呢开始讲这个第7个科判，就是讲力成熟。那么所谓的力成熟呢，就是让这个烦恼等不升起，然后呢升起证悟空性等智慧的这样一种能力。那么他呢也是从这个3个方面进行观察的。二句戒圆满，国起一最上，世间得第一，所力成熟相。那么首先呢是讲它的因呢是讲二句戒圆满，它的这个本体呢是国起一最上，然后它的作业呢是世间得第一。那么就从3个方面呢进行观察。那么首先第一个呢二句戒圆满，就是它就是说力成熟的因。然后力成熟的因呢就讲二句就是说福德和智慧两种资粮，它的这个种子呢可以说不断的圆满。那么种子不断的圆满呢，它就说是这个如何得了圆满的呢？那么就是不断的修持不断的积累。那么就是说我们自己在积累福德质量的时候呢，发起菩提心摄持，然后呢乃至做一个顶礼或者念一句心咒以上呢，这些呢都算是积累福德质量。然后呢以菩提心摄持听法，或者说是修空性等等，这些呢全部都是智慧质量所摄的。所以这个方面是下至可以说是一点点的质量。那么就是说是广大的质量呢，恒时这样这个做福德和做这个智慧的积累。这个方面就是他修持的方法二句戒呢就是说修持的方法。然后呢通过这样一种不断的这个积累之后呢，那么这样一种这个福德和智慧的这样一种能力就在这个戒，就是说在自己的种心当中吧，在阿赖耶识当中呢不断的得以积累，不断的得到这个圆满，这个就是它的因。那么主要是这个不断修持，不断这个积累，不断圆满的这样一种过程。他自己所依处呢就是阿赖耶，所以说呢在这个阿赖耶当中呢这样一种这个二趣的习气，二趣的这样力呢不断得以生长和圆满，这个是他的这个因。那么现在我们要修持的也是这个是如果真正我们要获得力成熟的本体的话，首先呢要这个不断的积累这个福德和智慧质量，不要认为自己积累的多，实际上呢就是说自己所积累的福德和智慧两种质量呢远远不足够的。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从现在开始呢，那么这个所有的这样一种这个经历，不管是自己这个身语意哪个方面呢，都要通过精进的积累福德和积累智慧两种质量方面去这个下手。比如说像这样的话就讲二句戒圆满。那么一般落实的时候呢可以说在宝班论当中讲到这些这个文法或者这些这个抄写读诵这一方面是可以包含在智慧质量当中的，智慧的分支当中。那么其他的供水供灯这一类呢是属于这个福德质量。所以说我们一方面呢要这个觉知闻思空性听给像这样听受佛法，然后呢还要做这些世俗的善根都是需要的。所以说只有从这个方面呢二句戒才可以不断的圆满。
然后它的这样一种本体呢，就讲到国起一最上，国起一最上这个果就是讲这个力如果圆满之后呢，它的这个大成的圣果我们就会这个升起。那么这个起字呢，就说是讲升起的意思，国起呢就是说升起这个果。那么升起这个果，它的这个所依是最上的。那么所依最上，这个依字呢，就是讲所依。那么它所依是什么呢？就是这种力。就是这样一种力，它的力来源哪里呢？这个力来源于阿赖耶的这样一种二句界圆满所以说呢，二句界圆满是它的这个它的这个力或者它的这个所依，依靠这样一种这个所依呢，它这个升起最胜的果。所以这个翻译叫做国起一最上，也就是说依靠内心就是阿赖耶识当中的这些这个福德和智慧的这个力不断增上圆满的当下了，或者说无间的话，这样的话就升起这样一种圣果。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就是它的本体力成熟的本体呢，就是证悟空性，就通过这样一种力而证悟的。所以说呢，这个地方这个里面到底是就是说放到它的可以说是果方面吗？还是说放到它的这个力方面呢？实际上应该说是升起果的这种力方面呢，就是它力成熟的这样一种本体。因为如果真正升起道果的时候呢，它已经是属于果方面了。那么而我们现在讲的这个九种成熟呢，几乎呢都是讲这个菩萨在登地之前他应该具备的这样一种条件。所以说呢在讲的时候呢，应该还是把重点放在它的这个力的这个角度。那么如果有力这个所依的话，它的果就会升起来。所以说那个所依呢是最无上的，因为它的所依的因无上的缘故呢，它的果呢也是这个超越这个二乘，超越这个凡夫外道的。这方面讲到它的这个国起一最上。那么第三个呢，就它的作业呢，世间得第一。世间得第一呢，通过这样一种这个力而升起的果，它实际上是这个第一的。所以说像这样它的这种力是第一的话，那么从这个它的威力方面讲，它的力呢威力呢就是非常的这个超胜，它的福德力呢也是很超胜。所以说呢，得到超胜世间的这样一种这个身相也好，或者它的受用也好。所以说呢，通过福德呢得到超胜世间的受用和福德。那么通过智慧质量呢得到超胜世间的智慧。那么超胜什么世间呢？那么所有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凡夫世间或者说二乘的这种智慧呢，都得以超越。所以菩萨他在世间应化的时候呢，他是在整个世间得到第一，就是他这个通过力而升起的这个作业或者它的作用。这方面讲到了这个说力成熟相。那么这个力成熟相呢，通过因本体和果三个方面呢做了观察。那么下面呢，再进行讲第八个科判呢，是讲坚成熟。那么这个坚呢，就是讲坚固的意思，那么就是坚固成熟。那么坚固成熟，宋词当中就讲到升观妙法理，诸魔不可夺，能与异不过，说坚成熟相。那么坚成熟的因呢，就是讲升观妙法理，它的体呢就是诸魔不可夺，它的作业呢就是说能与异不过，那么就是这个三个方面进行观察的。首先讲它的这个它的因，它的因呢就是讲升观妙法理。这个妙法呢，当然就是指这样一种这个大乘甚深的这样一种经论的含义。那么像人权所权呢，都称之为这个妙法。那么对这个妙法的道理，如果要了解的话，必须通过升观的方式就说是这个甚深的观察吧。通过甚深的观察这个殊胜的妙理呢就作为它的因。那么这个甚深的法呢，可以说是超越一般可以说是凡夫人或者超越二乘的境界的这样一种大乘广大甚深的这个妙法。因为作为一个菩萨来讲，单单是圆一个小乘的法作意，圆一个世间的法作意，它是没有办法通过这样一种因而升起大乘的道果的。所以说如果要升起大乘的道果法悟的这个人我的圆满的空性呢它的这样一种因呢也是必须的，这个是从智慧的角度来讲。然后从它的这个福德方面讲呢，菩提心如何摄持，如何行持六度，这方面广大的方面呢也是需要一个考虑的。所以说呢一地菩萨以上的这个境界呢超越二乘和世间外道，所以说它果实如是殊胜的话，它的因呢也绝对是殊胜的。因为说我们如果要想要得到这样一种这个深深的果的话，可以说首先它的因呢必须要这个深妙。所以说除了这些共同的这个可以说世间和这个小乘的教法之外呢，尤其对于这个大乘甚深的妙法呢应该观察。所以这方面讲要观察妙法理，而且呢不是肤浅的观察，是深观就是这个深观呢就是说是慎重的，或者就是说这个仔细的慎重的这样一种做观察。那么怎么样观察呢？实际上通过四种道理的方式进行观察。这种道理呢以前我们也讲过。那么四种道理呢，一个就是说是这个它的作用理，然后是观待理，然后是正成理和这个法性理。那么所谓的这个作用理呢，那么就说从因生果这个角度，那么只要有因，它的因的作用就能够生果。所以说从因生果呢，它是就说是这个作用理。然后呢第二个呢是观待理，观待理呢从果观待因从果推因呢，它是观待理。就是说呢有这个果
果，它必定是有它的殊胜的因的。所以说从它的果殊胜推知因殊胜，从这个方面讲，就是它的这个观待理，或者说它的这个果是下列的话，它的因绝对是下列的比如说地狱众生的这个果，它就说是它的这个受苦的时间或者它的这个它这样一种这个种种的这个受苦的强度都是超乎一般人的想象的。它的果既然这么下列的话，它的因绝对也是这个极为下列的，超越一般的这样一种这个因，所以说呢肯定是极重的恶业这可以推知从果推因呢，就是观待道理。然后呢还有一个法性理法性理呢主要是讲这个法尔如是的。我们说为什么万法是无常的呢？为什么万法是空性的呢？我们说是法尔如是。所以说呢法性就是这样的，法性的话万法就是无常的，法性来讲一切万法都是这个空性或者是光明的，这个叫做法性道理然后第四个呢就是这个正成理。那么所谓正成理呢，就是说我们要立一个宗，我们要立一个宗，要成立一个观点的话，那么必须要以它的量来正成。那么什么量的正成呢？通过限量的正成也可以，通过比量的正成也可以，或者就通过较量的正成。反正呢你的这个观点要成立的话，必须以一个正量的正成理的观点。所以说呢任何一个量如果能够正成理的观点呢，这个就叫做正成理所以说我们在学习这个佛法的时候呢必须要运用这样一种这个四种道理，才能够对大乘的教法呢升起这样一种坚固的信解。所以说比如说呢我们要可以说是这个对这个空性或者光明这样方面，那么为什么万法是空性的呢从因推果或者从果推因这方面呢都是可以的，或者从它的法性道理方面讲也是可以的。就为什么是它的这个万法是空性呢？我们说从因推果，从因推果的话，那么一切万法如果有一个实有的话，那么必须有它一个实有的因。那么观察到因呢比如说是这个金刚谢因，在观察的时候自身他生共生无因生，实际上它的因方面的话，就是说观察的时候因不存在，它的果绝对不存在的。所以说如果再从果推因呢，就是说一切万法它是无实有的它的果是无实有，或者说可以说是通过有无生因的方面来讲生有的也不行，生没有的也不行。所以说既然果不存在，它的因也不存在。所以说这方面的话，从因推果，从果推因，或者说法尔如是，或者就是讲它的这个正成道理，都可以通过这个方面来观察的。然后呢还通过这些无常的道理这方面都可以观察，或者说如来藏怎么样具备的一切众生为什么就是说是无始以来具备如来藏，我们说是法性如是，法性就是一切众生本来具足如来藏的。所以说你说它是什么因呢？我们说是法尔道理，这样可以成立的，它是法尔因的缘故。所以说呢这个就是可以通过法尔道理呢进行观察。在这个学习佛法的时候呢，实际上也许我们对这些名词就这个理论运用的是什么道理，那么那个理论是用的是道理，也许这个方面是对应方面呢没有去主要对应，但是我们在学习或者通达佛法过程当中是绝对离不开四种道理的。就是说通过这个四种道理呢做甚深的观察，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坚固成熟的一个因。所以说像这样升观妙法理，它的意思就是这样的。然后通过这样一种升观妙法理之后呢，因为它的这个所观察的法呢，它也是最极殊胜的，然后呢运用的理论呢也是四种道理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它的这个因已经圆满，所以说它的果呢也是非常殊胜的。所以它本体就讲到诸魔不可夺，诸魔不可夺呢，就是说是这个你一旦对大乘的妙法升起了这样一种坚固的定解的时候呢，一切天魔外道没有办法，就说是这个没办法改变你的定解没办法改变你的定解。你内心当中这个智慧呢是不可夺的，这个殊胜的智慧你内心当中智慧是不可夺的智慧。那么其他的财物其他的东西呢，也可能被其他的这些愿体所夺，但是内心当中的福德或内心当中这些这个对大乘教法的定解这种智慧呢一旦升起来是不可能被夺的。所以说呢，在以前这些艰苦的岁月当中呢不管是以前古代还是说文革的时候呢，在外境当中呢显现了很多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限制有很多限制。但是呢，很多修行有素的人，他因为以前呢他就是有升观妙法理这个因，他这个升观妙法因升观妙法里的这个因已经具备了，所以说即便是在外在受到了很多限制，他内心当中对佛法的定解是从来没有被夺过的，没有被这些邪魔外道所夺。所以说呢，在这些艰苦岁月当中呢，他仍然能够就是默默的修法，反正外在不能磕头，外在不能顶礼或者是念咒，就不要紧，反正呢法性就在自己的心中，反正自己已经有了这个定解了。所以说，走在监狱里面也是修空性，也是修大圆满，然后呢，在哪个地方呢也是修这样的佛法。所以说呢，他有一时候讲的话他们就是在这个文革的时候，在监狱里面或者其他地方所证悟的佛法，比平时证悟的要高得多或者深得多。他们就有这样一种这个能力时间或者精力在这种环境当中修这样观。所以说平时我为什么讲一定要在这个可以说是条件具备的时候呢努力使自己内心当中升起一个定解。如果你对佛法，比如说你要修的这个无我，你要修的这个无常暇满，你要修的业果，你要修的这些皈依发心金刚萨埵这些修法，或者你要修的空性大圆满的教法，反正呢所有的教法都在自己的内心当中
什么地方我都可以修，只要一坐下来，马上就可以把这个修法作为我所愿，然后就开始这个修持，不断的修持。所以说呢，我们不要就是说过多的依赖这个法本，实际上这个法本是帮助我们升起定解的一个方便而已。关键是要在内心当中升起这样的定解，所以说呢，有法本的时候，没有法本的时候，都能够修法，这个时候还差不多。这个时候我们学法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帮助，或者学法呢有一定的这样的效果，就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方面是下面要注意的。就是说诸魔不可夺的这样一种定解呢，就通过升观妙法理而升起来的。然后呢，它的作用呢是讲这个能与异部过，能与异部，这个异部是怎么样呢？其他的这个外道或其他的宗派，这个叫做异部。那能与字呢，就是给予的意思，或者就是发给他们的太过，就发给他们过失吧。能与呢，就能够发给这些异部太过。给他们发过失，你的这个宗派有这个过失，你的宗派有这个过失，所以像这样，他如果对大乘的教法升起一个坚不可夺的定解的时候呢，一方面呢，从他自己内心来讲，他自己对大乘教法呢，就是说深深定解对整个大乘教法了如指掌。然后在这个基础上面呢，小乘的观点有这个过失，外道的观点有这个过失，世间的观点有这个过失，像这样一一给他们发过失，所以说自己在这个对整个大乘就是说升起这个牢固定解的当下呢，能够帮助其他众生从种种过失当中解脱出来。所以说能够发过失呢，这个只是一种这个表述而已。那么实际上菩萨是不是学这个可以说是得到坚成熟之后呢，就是专门给别人发过失呢？并不是这样的。发过失是让他们认识到过失，发过失是让他们改正过失。所以说呢，能与异不过呢，就说明了这个自相续也是相当坚固的，而且能够帮助众生从这样一种过失当中解脱出来。因为说就是说诸魔不可夺，就他自己内心具备的。然后能与异不过呢，主要是度化众生这个角度，它作用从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的。那当然了，能与异不过呢，也就是说在碰到和别人辩论的时候呢，别人说怎么样过失不可能动摇他，然后他可以把这个过失返回去的。说坚成熟之相，这个呢就是这个坚固成熟之相。那么在很多灵马派的这样一种这个大德的论点当中呢，说这个坚成熟这个宋词呢是对法贤尊者的受记，像他对容人班智达的受记就是这个宋词就是说在这个藏文当中它相当明显的就是说是法贤就是说依靠法贤的这个升观的这个智慧呢，得到诸魔不可夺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然后能与异不过。这个方面就是对法贤就是说是这个容人班智达他的一个受记在很多这样一种灵马派的这些有些传记或者有些论点当中实际上提到过的实际上就是说这个妙法呢，它也可以翻译成法贤的意思。这个妙呢和贤呢是一个意思。所以说呢，在其他很多地方讲究法贤什么升观妙法里，在阿波罗切的这样一种地解宝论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依靠就是说是法贤的这个智慧观察的话，那么离魔成熟不多智。那么就是他宋词上就是这样，离开这个诸魔，然后成熟不可夺的智慧。这个方面讲得很清楚。所以说呢，能与异不过，他们就是说其他宗派都有过失，只有自宗大圆满没有过失的。这方面呢，就是通过这个宋词进行的观察。当然从这个唐译当中的话是升观妙法理，那么如果按照张译观点来讲的时候，它很明显法贤就是说什么升观的智慧，它的这个道理呢如果能够成熟的话，那么这个临魔成熟不多智，从这方面进行观察的。有些地方就讲这个《金观庄论》，弥勒菩萨对法贤真正的受记，就是指这个宋词，所以以后遇到的话，就是主要是这个宋词也讲的。那么下面讲这个第9个呢，就是讲知成熟。那么这个知如果理解呢这个知呢当然是分支了。那么如果有分支，当然有它的有知。它的有知是什么？分支是指什么呢？实际上它的有知就是指初地的智慧初地的智慧就是指有知，或者初地的时候断除二取，这个是它的有知。那么就是说能够成熟或者能够达到这个初地这样有知的这个智慧呢，那么它的分支是什么样的呢？就这个宋词讲它的分支就是也就括号里面讲一即断断的话就是断二取的意思。那么要断二取，正如法界它所去的支分，它所去的支分呢有5点，那么这个地方讲的就是支分的成熟。那么宋词当中就讲到，所有善根具依情能发起，离恶及修善所知成熟相。那么首先呢，我们按照这个因本体和它的作业进行观察。那么知成熟的因呢，就是讲所有善根具所有善根呢，这个所有善根当然就是指所有的福德和智慧两种质量。福德和智慧两种质量就是讲这个善根，那么一切的这个福德和智慧质量就是讲所有的善根。那么实际上呢，如果分开讲，当然就是善根有很多很多种，但是如果归摄起来讲的话，那么归摄到6度，6度呢就归摄到这个福智二质量当中。所以说像这样讲的话，就所有善根实际上就是指所有的福德和智慧的两种善根聚集。
这方面讲它的这个因，然后它的这个本体呢就讲一情能发起，这个一呢就是和前面这一句连接的，那么情能发起呢就是指它知的这个知成熟的本体，所以说依靠这样一种这个依此这样一种善根成熟，精情能够发起精情能够发起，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是这个修法的时候没有疲厌对修持这样一种大乘的教法对取证这个离二取的空性。像这样的话，无有疲厌能够这样一种修持就是说情能发起，这个情呢就是无有疲厌的意思，或者精进的意思。所以说像这样的话，这个知成熟的本体呢，就是这个精情能够发起，或者就是说升起这个修正法无有疲厌的这样一种精进心。这个一讲它的这样一种这个这个方面就讲它的这个什么，它的这个它的本体。所以说这个一字呢一定要和前面这个连起来，不能理解成依靠精勤能够发起的意思。实际上依靠善根精进能够发起，它主要是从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然后呢，就发起这样一种这个精进心之后呢，它的作用是怎么样呢？离恶及修善。那么它的作用就是能够离恶，能够修善。那么所谓的离恶呢，它就是行为的就是说是所依止的环境的恶和这样一种意乐的恶，这两种在讲义当中体现的很清楚的。那么就是说离恶呢，第一个他喜欢寂静处。喜欢寂静处呢，是他一个离恶的这个离恶的一方面吧，就是说是这个修行者呢，他不喜欢溃绕之处。那么只要是这个散乱呢、溃绕之处呢，他不喜欢，他离开的。所以说他一心一意的一直静处，这个方面就是说自己行为方面的这样一种离恶。然后呢，自己意乐方面的离恶呢，那么离开自私自利的这个小乘的发心安住在大乘的发心当中，那么这个叫离恶。所以说这个恶呢当然是从行为和发心两个方面讲的。发心呢就离开小乘心，小乘心对大乘来讲呢就是一种恶法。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它的环境呢，你要修持这样一种这个真正要升起这样善根的话，对于没登地之前到修行者来讲，很多论点当中说，那么他还是要受环境的影响的。所以说呢，出地之后他不会受环境的影响，哪个地方修都可以。但是在这个出地之前呢或多或少吧，或明显或不明显，都要受到一些环境的影响。所以说呢，他要选择寂静处，他要选择呢在这个殊胜的道场或者说寂静的神山当中进行修持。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叫离恶的这样一种这个他的观点。然后呢，就一个修善，你要修善的话，就是说喜欢修持大乘的这个妙法，这个善呢就是指大乘的妙法。所以说呢，经常呢喜欢对大乘的妙法作意对大乘的妙法修持，这个叫做修善。所以说这个方面就是从两个喜欢方面讲的，也就是说通过这样一种精进呢能够产生离恶和修善的作用。那么如果就是说产生了这个离恶修善的作用呢，它就具备了就是说是这个登出地断二取的这样一种这个之分，它就具备了。所以说这个整个一个宋词呢是讲它的这个如何具备知分的这样一种意思。所以说呢，它就是为登出地做准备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它这个宋词的主要核心它主要是讲如何具备就是说断二取的这样一种知分。所以说呢跟我们看到的就是说什么是知分呢？第一个因呢就是说积聚这个善根，第二个本体呢就是发起精进无有疲厌，然后呢它的作业呢就是说离恶和修善。这个方面因体和作业三个方面具备的时候呢它就是可以就说是这个为登出地呢创造一个良好的因缘。所以这个知分一具备，它的有知就会具备就会登出地，那么现前这个断二取断二障的这样一种这个空性的果。这方面就讲这个所知成熟相是按照这样一种这个宋词可以说是因本体和这个果来讲。那么如果按照它真正的分支5个分支一性观察的时候呢，第一个所有善根具呢就是讲第一个分支就是讲净性所有善根具呢就是讲净性。那么这个净性呢就是清净的信心清净的信心呢作为它的这个因。像这样的话就是说知成熟它的因呢就是说它的净性。那么就是说如果你要升起这个善根呢，也是以净性作为它的这个它的因的吧，就是说是你要升起善根呢，也是以净性作为它的因。你对这个福德对这个智慧如果没有一个净性的话，没办法升起来这样一种这个福德和智慧的善根。所以说所有善根具呢也是对应这个清净的信心的从这个方面呢进行对应。然后呢就一情能发起呢是对应五支当中的第二支无病。那么这个无病呢是怎么样理解呢？无病呢一方面就是说是你在修持这样一种大乘道体的时候没有疲厌无病的方式能够就是说修持
所以如果经常有这样一种这个病呢，像这样的话对自己的修法也是一种这样一种这个障碍。所以说呢在一方面修这样安住它本体的时候呢，需要这个无有疲厌，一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无病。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要修法的时候，或者背书的时候，看书的时候，听法的时候，有的时候会升起疲厌心。当然升起疲厌心呢，也有一些是通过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逸乐，或者说福报不够啊，或者这样一种习气成熟。有些方面就是说身体不行的时候，身体有病的时候呢，它容易升起疲厌，像这样看书也看不了，听课也听不了，这方面也是有的。所以说单单从身体无病的角度来讲，完全是可以理解的。就是说它知成熟，你真正要升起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殊胜的这个修法的话，你的无有疲厌无病的状态的修持，或者说这个无病的病字呢，不理解成这样一种身体的病，也可以理解成它的这个违缘就是说比如说疲厌心或者是像这样一种这个懈怠这个方面呢，可以理解成了病的意思。所以说第二支呢，我们在讲义当中直接看到它是说无有疲厌这样一种精进性修持的它的本体。所以说如果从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也可以理解成这些疲厌这些懈怠呢，就是它的这个病态就是一种病态。如果我们安住在这样一个方面的话，我们对大乘的修法没有信解心或者没有精进心，这个是一种病。所以说呢，它的本体就是无病。当然呢，就是说是两个方面结合起来理解呢，还是比较圆满的。如果实在真正要观察的话，哪一个实际上比较这个圆满一点按照自成熟，肯定说是它的这个唯品方面呢应该说是要容易理解，或者说是容易去入这个宋词。当然说是这个身体没有病的话，有的时候呢不好理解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一情能发起这个情呢，就说是这个无有疲厌这个就是说精进的心能发起，就是说无有疲厌，它本身就是一种这个就是说这个踊跃的状态吧，本身是一种精进的状态。所以这个情和这一种精进和这个无有疲厌，它是一个意思它是一个意思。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修法的时候无有疲厌可能就是说精进的缘故呢，无有疲厌的。这个方面呢就能够这个发起来，从身体和心两个方面理解的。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第三支第四支呢，就是包含在离恶当中。第三支第四支呢，主要是这个可以无常和无况。无常和无况呢，像这样的话就是就是第三支和第四支。所以说呢从这个对应这个宋词呢，就是离恶。离恶呢就是说是两种欢喜吧两种欢喜呢，像这样的话就是对这个寂静处的欢喜，然后呢就是对大乘发心的欢喜，离开这样一种这个亏劳处和离开小乘的作意，这方面就说这个常和况，或者就是说无常无况呢，就是从离恶的进行对应的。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第五者是智慧智慧呢就对应修善智慧在宋词当中呢就对应修善。那么修善法修大乘的善法就是具备智慧的表现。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知成熟五知呢对应这个宋词呢就是应该这样对应吧。所以说这个叫做说知成熟相。那么这个以上呢，就把它的广说已经做了观察，就说是这个什么呢？就说这个九种成熟是怎么样理解它的它的因、它的本体和它的作业的。了解之后呢，我们就知道呢内心当中如果自己作为一个菩萨来讲，有菩萨的名称，如果内心当中不成熟的话，确实是一个羞愧处是一个羞愧处。所以说无论如何呢，我现在呢就是说至少要具备它的因，就是说即便是还没有升起这些成熟的功德，因为这些成熟的功德一般来讲的话都是在登地之前。一般来讲是指登地之前，所以真正要完全成熟的话，它就登地之前的话，就是在加行道的时候呢，这个过程当中逐渐在成熟的。当然不否定真正的成熟，圆满的成熟是在佛地当然是不否定的。但是呢，那么这个地方讲，因为登地之后有成熟众生的能力了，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就是这个自成熟呢，主要是指这个出地以前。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一方面讲的话标准比较高，但是从这个低标准来看至少我们可以去修它的因。至少就是这些成熟的因我们必要修持，就是说我们如果不修持这些因，你怎么样凭空掉下来一个它的本体呢？也不可能凭空掉下来一个本体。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如果想要成熟它的这个想要成熟相续，当然我们学了这个之后呢，没有一个道友肯定不想成熟相续都知道必须要成熟相续。那么成熟相续呢必须要具备它的因。所以说呢，这些9个科判当中9成熟当中各自所讲的这个因呢必须要立意的可以说修持的这样一种前提，就是说把这些修的这个因呢记住，而且有一个强烈的这个欲望，一定要去修持。这个方面的话，慢慢就可以具备它的因缘，这个升起它的这个九种成熟的这个本体，它的本体具备了，它的作业就跟着来了。所以像这样的话，我们应该知道呢，就应该从这方面进行观察的。然后呢，下面讲这个可以第三个科判呢，就是色义，就是说自成熟不是有这个3个科判嘛，一个是总标，一个是广说，第三个呢是色义。所以说呢下面讲第3个科判就讲色义。色义分2，一成熟自相续，2成熟之欲。
首先讲第一呢，陈述自相续，如此九种物，自熟亦熟他，真善真法身，如是即亲者。就是说，如是即亲者，就是讲这个自成熟、陈述自成熟这样一种这个科判的这个它的归色吧，它的重点。那么就是说，这个自成熟呢，实际上是犹如世间的这个极亲的这个亲人一样最亲的亲人一样。那么就是说，其他的这些亲人呢，也许可以有，也许没有，也可以。但是呢，这个九种法这个九种这个成熟呢，一方面能够陈述自己，一方面可以陈述他人，所以说它是整个世间的这个第一亲友它是整个世间第一亲友。所以这个方面就从这个如是即亲者呢，对这个陈述自相续或者说自成熟方面呢做一个归色的。如此九种物自属亦属他，那么像在前面讲到的这个九种差别或者九种这样一种这个事物，九种成熟，那么这个九种成熟呢，主要讲是自成熟主要是自成熟。那么就是说，因为这个地方讲到这个它的核心，它的重点呢，也是落在自成熟上面。但是因为必定是有大乘种性的人，必定是修大乘法的人，所以说呢，必定是大乘菩萨道的修持者。因此说呢，他自己的相续成熟之后呢，那是不需要讲的，绝对会以此而陈述他人的。那么不需要劝请，也不需要去做怎么样的一种事情。反正这个菩萨他的相续一旦成熟了，有能力了，那么肯定要度化众生的。所以说这地方讲自属亦属他，虽然这个科判是讲自成熟这个宋词当中有一个自属亦属他，但是不矛盾，就是讲的话主要讲自成熟。自成熟一具备之后呢，也绝对会陈述他人的相续的。这方面进行观察的。然后呢，真善真法身，真善真法身呢，就是谁真善真法身呢？自成熟，这九种成熟相呢，可以真善，可以真法身。真善的话，就是说是这个增长自己的善法就说是这个真正的善法呢，可以这个增上。然后呢，真法身呢自己呢就是这个对法身方面的认识了悟证悟像这样呢也是通过这个九种成熟呢通过他九种成熟作因，像这种法身的境界呢不断增长。实际上从法身他自己的这个本体来讲如果从所境的角度来讲，或者从法身的志向来讲，没有一个增加不增加的绝对前面我们讲过的，这个法身的本体是大无为法的本体，它不可能说是有个增加的。但是呢，我们能境方面我们能境方面呢有增加确实我们能境方面有增加，因为必定是一个能境和所境不断的靠近，不断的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不断融合的这个阶段吧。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法身的本体没有增加，但是能境有增加的缘故，从这个侧面可以安利说法身增加名言力当中可以说增加法身，增长法身的。所以说这个九种成熟呢增长善法九种成熟呢增长法身。所以说呢，我们自己就是说是希求的暂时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呢，就是增长善法，就是说我们内心当中的善法必须要增长。究竟所要需求的就是这个要现证法身。所以说呢，这个九种成熟呢就能够帮我们达到这个目的。你现在要暂时为你要增长善法也可以，那么你修持这个九种成熟。那么你要最终得到法身也可以，你修持九种成熟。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这个主要这个九种成熟呢是讲这个一地之前怎么样成熟的，但是一地之后呢，也是依靠这样的加行道当中所具备修持的这样一种九成熟的这样一种本体呢，像这样也是从一地到十地，然后从十地成佛的这样一种根本性，也是在九种成熟。所以说呢，从暂时位就近位呢，九种成熟都是非常关键的可以说是这个必须要了解和修持。如是即亲者呢，像这样九种成熟呢，又如世即亲呢，就是世就是指世间的意思，在整个世间呢，就是这个是这个第一亲友这个极呢就是说极致的意思，那么就是再没有超过的，在亲友当中呢是这个最佳的一个亲友第一亲友了，就是说从这个方面呢进行观察的。所以说呢，我们说这个亲人呢有很多，像这样的话有这些这个可以说是认的亲人或者就结交的亲友，还有就是说是这个具身的这些亲友都有很多自己的这个父母这些都有很多亲友。但是这些很多亲友当中呢，什么是第一亲友呢？就是自成熟这个本体呢就是这个第一亲友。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赞叹了这个自成熟的这个修法。然后下面讲第二个科判呢是成熟之喻，那么就自成熟的比喻自成熟的比喻呢，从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的。庸俗则堪智，实俗则堪淡。众生熟一耳，二分舍用故。那么这个地方讲到了，就说是通过比喻来说明这个自成熟。那么通过比喻的自成熟呢，那么就讲到这个二分这个二分是讲什么呢？就是这个两个侧面吧，一个方面是它的这个障碍一方呢是它的障碍，一个方面是它的人质
就是障碍和能治两个方面讲的。也就是说，一个是所舍的，一个是要取用的。从这两个叫做这个二分。那么就是说，既然它的主题是二分，就是说它的这个什么，它的这个自成属当中呢，就讲了这二分，一个是要舍弃的一个是要取的，就是这两种。那么在比喻上面呢，也是从这个两个方面体现的。庸俗则堪治呢是讲障碍方面的，实俗则堪淡呢是从功德取用方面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庸俗则堪治就像这样的话，在这个头顶上面呢，或者在背上生的这些庸这些毒庸呢，这些毒庸呢，它有一个可以说是这个什么呢？刚开始没有，然后呢开始这个升起来了，生的状态就是这个庸呢有一个这个生庸的状态，有一个熟庸的状态。生庸的状态呢，比如它是红色的这样一种这个状态现在我们有时候头上或者背上长这个庸的时候呢，毒庸的时候呢，它刚开始生庸的时候呢，是一种比较红的状态，然后它要熟的时候呢，慢慢开始变白变黄这个时候呢，就说明它开始这个毒庸呢开始转熟了，这个时候则堪治。这个庸一旦熟的时候呢，堪治则堪治呢，就是可以治了可以对治了。提前的不行，单是要它这个庸熟的时候呢你可以把它这个进行就是进行对治，马上去治疗它。怎么样呢？有时用刀子给它划开，有的时候用手把它挤破这个方面的话，就是脓一流出来马上就很快的时间就会好。所以像这样的话，你要治这个毒庸的话，在生的时候，生庸的状态你就不能治的，生庸的状态你去挤它，你去割它的，它很有可能恶化。很有可能这个毒呢就是扩散还就恶化了。所以说呢，你自己要治这个毒庸的话，要等它熟的时候，一挤或者一刀子把这个脓一放就是马上它这个毒庸就会好。所以说这样讲的话，庸熟这个很关键的，这个成熟的熟字很关键。所以庸熟则堪治这个方面就是可以舍弃了，这个可能就可以把这个毒庸这个障碍也可以去掉。这个是一方面，从舍方面讲。食熟则堪淡，那么食物熟的时候呢就可以吃了食物熟的时候则堪淡呢就可以吃。那么为什么呢？这个食物生的时候你去吃呢是有这个副作用的相当的话，不但对自己的这个身体没有好处，而且呢有副作用。比如说呢，讲葡萄生的时候你去吃呢是非常酸没办法，就是说是可以说享用。然后就大米饭还就是说半生不熟的时候，这个方面你去吃的时候呢吃不下去，而且呢对身体有害。因为说呢，这个食物熟的时候你去吃的话，那么就会可以说有作用。所以说呢，食熟则堪淡呢是这个去取的时候。众生熟也耳，那么众生的成熟呢也是这样的众生熟呢就是说是要成熟相续的话，比如说按照我们来讲，我们这个众生的自相续要成熟的话也是这样的。二分舍用故，二分舍用故呢，就是前面讲到的一分呢是障碍分一分呢是它的这个能治分。像这样的话就说是个舍用故，那么这个舍和用呢分别对应的舍和用分别对应。这个舍呢这个对应这个舍呢对应这个障分，这个用呢对应这个治分比如说呢，按照这个前面两个比喻来讲，这个舍呢就对应这个庸俗则堪治，这个用呢就对应食熟则堪淡。为什么呢？庸熟则堪治，庸一熟的时候呢，你可以舍弃了你把这样一种这个毒庸呢可以舍弃，像把的障碍可以舍弃。食熟则堪淡呢食物一熟你可以取用它你可以享受它。所以说舍和用那就是二分了。成熟自相续的是也不过就是这两个问题实际上呢一个是舍，一个是用。那么这个既然它这个成熟的比喻是舍和用，然后我们在九种成熟当中是不是一都可以对应呢？绝对可以对应的。如果在这个九种成熟当中不能够一一对应，它这个比喻就不能做真实的比喻了。所以说呢，在这个当中呢，有些地方比较明显，比如说是二分舍用当中舍呢直接对应舍成熟，这个就很清楚。然后用呢其他的这些欲或者这些悲忍这些方面都可以对应的直接对应的话就是这样可以明显。但是每一个当中有没有这样？每一个都有每一个都有，只不过九种成熟当中呢，有些从这个取方面讲，有些从舍方面讲。反正呢，如果你有取的，肯定有舍的，舍了障碍才有取它的功德。那么在从它的这个从它的舍方面讲也是这样，你把它的这个唯品舍了，肯定有一个取的功德。所以说我们下面的话就大概的把这个九种成熟的怎么样，就是说对应这个舍用呢，大概讲一讲就是说做一个引导方面的吧。相当的话知道怎么思维之后呢，下去自己思考的时候，对这个九种成熟怎么样思考或者怎么样具备舍用这方面大概就可以怎么样就可以了解了。那么第一个欲成熟呢，第一个欲成熟它是圣勇圣就近，它就说是受法是它的必要性。所以说呢，对大乘法的精进和对大乘法的这样身体定解这个方面，就是它应该要用的确实要用的，我们就要取受的。就是说要对大乘法精进要对大乘法身体定解，这个是我们内心当中要取的。那么舍的是什么呢？对大乘法没有意乐，
这个方面就舍掉。反正呢，如果你这个欲成熟之后呢，反正你这个欲成熟，你对大乘法的这个心求心啊，它如果成熟起来，它的唯品肯定是舍弃了啊。这个方面就是说，在欲成熟当中啊，是具备舍用二者的。然后呢，在性成熟呢，净性不可坏是它的本体，就是说我们在修持性成熟的时候呢，取了一个清净信心。不可坏的清净信心，这个是我们用的取用的。舍的是什么呢？就是怀疑不信这个方面，这个它的障碍方面就舍掉了。所以说在性成熟当中呢，也是二分具备的。然后呢，舍成熟当中呢，它的这个本体就是这个离恶是它的本体。所以说呢，它舍的是什么呢？它的障碍就是恶法的舍弃。那么就是说舍弃这个恶法之后呢，那么就取善法，这个方面就是肯定的。所以说它的本体是舍，那么就是说从它一舍掉它这个恶业之后呢，那么它的这个善对治或者它这样一种种种的这个善心自然而然就是升起来了。然后呢，就是悲成熟呢，就是说是这个爱恋离小心也好，或者就是说是悲辗转正上也好，这个方面就是它的这个本体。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它取的是一个悲心。取的是一个悲心的本体，就是悲成熟呢，在我们内心当中，悲心成熟的我们可以用它们，就是说悲心成熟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悲心。然后呢，就是它的唯品呢，就是这些这个没有悲心的状态或者这样一种嗔恨的状态这一方面呢，或者就是说是这个升起自我解脱的这种心呢，肯定在升起悲心的当下，它就舍掉了，它的障碍肯定舍掉了。所以说呢，再看忍成熟呢，这忍成熟呢，就是讲到这个疾苦能安忍是它的本体，疾苦能安忍是它本体的话，那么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忍成熟这样一种本体一旦获得的时候呢，它就能够就说是这个安忍怨敌的这个加害，安忍苦行的这样一种这个痛苦，安忍这样一种可以说甚深正法的这样一种这种境界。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取了这样一种这个用了这样一种境界而生功德，然后它的这个没办法安忍三种对境呢这个自然就舍弃了。然后呢，念成熟呢，它的本体就是善随顺就是善恶说。这个方面叫它本体，就是说恒时呢，就是说升起善所缘，然后呢能够分别善恶，这个方面就是它的这个可以说取方面用的方面就是这样的就是说是这个享用的方面就是这样的。然后呢舍弃的方面的话，就是忘失正念呢，或者不了解善恶的这个体相这一方面就是要舍弃的障碍。然后立成熟呢，就国起一追上，这个就是它的这个本体。国起一追上它的本体，那么它实际上它这个取的方面的话，就是一种力就是说一种能够引发这个见到空性智慧的这种力呢它就说是这个要取用它要让它发挥作用。然后呢，就它的一种这个下劣的唯品羸弱的这样一种唯品呢，就舍弃了就是没有力就是它的力不坚固或者说软弱无力的吧，或者就羸弱羸劣的这方面的本体就舍弃了，障碍就舍弃了。坚成熟的这个诸魔不可夺是它的坚固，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成熟一个不可夺的这种智慧，舍弃了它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动摇不定的这样一种境界，这个也舍弃了。所以说知成熟呢也是这样的。那么五种成熟或者说一情能发起，这个精进能够发起呢，就是说升起了这个精进的本体，取用这个精进的本体，然后呢不精进或者像这种懈怠懒惰这方面的唯品肯定去掉了。因为说如果一个一个分析的话，那么这个二分舍用故这个舍用呢，绝对是这个便于九种成熟相当中，所以这个方面呢可以一一去分析的。这个就是比喻和意义对照方面呢应该了解的。然后下面再讲第二个科判成熟他相续分三：一差别，二一乐差别，三加行差别。就是说这个成熟他相续可以说是这个自相续一旦成熟之后呢，那么肯定可以成熟他相续。一方面的话就是说是单单讲一个就够了就是说怎么样讲成熟自相续就够了。一方面是这样的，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自己是通过这九种法成熟的，那么我让别人成熟还是用这九种法照样可以的确实还是一样的。但是一个方面再从不同的侧面再讲成熟他相续的方法他从不同的侧面呢，就是讲成熟他相续这个他的方法。所以说我们这个方面的话应该了解的。反正自己如果你自己修持的时候是这个九种成熟的方法，给别人的时候这九种不能用，单独其他一个法这个倒不一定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只不过让我们就是说从另外一个侧面了解成熟自相续是这九种，成熟他相续呢是这个8种，像这样的话一个一个讲的。所以说呢，像成熟他相续呢分了3个方面，一个是差别他们各自的这个差别，这个方面是意乐就是发心的差别，第三是加行就是行为的差别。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总差别和发心和行为的分别差别，像这样进行讲的。然后第一个呢就是讲总差别。宋词当中就一个宋词：舍普胜随善得常见为8，如此诸成熟是说差别种。
差别种就是这个种呢，就是种类的意思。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是种类，那么差别的种类呢就是8种。那么就是说8种种类呢，第一个是舍，第二是普，第三是胜，第四是随，第五呢是善第六是德，第七是常，第八是见。所以说它一个字表示一个含义。像这样的话就是讲的。那么就是说8种当中呢，第一个舍成熟是怎么样的呢？舍成熟呢，就令众生舍弃烦恼，舍弃障碍。像这样的话就是舍成熟。这方面是舍成熟，所以令众生怎么样把这个障碍舍弃了？怎么样呢？就是说舍弃这个障碍，这个方面菩萨他能够有能力，他是有能力让这个众生舍弃这样一种障碍。比如说呢，上次他是这个登地的圣者，那么他就说已经内心当中已经完全成熟了。那么让至于我们弟子就是说是在这个要这个可以说修法的时候呢，他就要运用这个舍成熟的方便。比如说他制定一些纪律这个能做，这个不能做，或者制定这个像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修行的这个方法制定一个修行的方法，这个方面就是让我们舍弃这个舍弃烦恼的，舍弃分别念的，舍弃障碍的这个一个方便吧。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一个舍成熟，菩萨他的舍成熟的方便就是这样的。那么第二个呢是普成熟，普成熟就是普遍成熟的意思。普遍成熟呢，就说是这个可以说是令一切众生普遍成熟。那么实际上一切众生就是包含在三层根基当中。3层根基当中可以可以这个包含的，所以说呢，它的这个普遍成熟呢，就是说声闻层、缘觉层菩萨层，像这样的话就是普遍摄受，普遍令声闻层的这个众生它的相续成熟，也让缘觉层的这样一种这个相续成熟，让菩萨层的这些众生的相续成熟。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普遍的方式呢，也让他们成熟的。然后呢，就是圣成熟，这个圣呢，就是说是殊胜的意思。那么观待谁殊胜呢？观待这些二乘观待这些外道观待他们来讲的话，就是这个殊胜的。因为一般的这些世间乘，它只能够就最多的话，能够安立在上界。怎么样把这个众生安置在这个欲界天、色界天、无色界当中，他们只有这个能力。所以说呢，一旦把这个果用尽之后呢，还会下堕的。那么就是说佛法就不是这样的，佛法能够令这个可以说是众生安置在解脱地，反正跟随这个不同的根性呢，安置在声闻层的解脱，安置在缘觉层的解脱，安置在菩萨层的解脱。按照唯识宗的观点来讲，它有3层决定种性。如果有3层决定种性，这个是菩萨也没办法转变他的时候呢，他就说他就想了，干脆把它就是直接安置在这个声闻种性，因为这些决定种性按照唯识宗观点来讲，他绝对无法改变的，你怎么跟他讲没法改变。所以说呢，菩萨对这一类众生呢，就把它安置在这个声闻种性，安置在声闻罗汉，缘觉种性安置在缘觉罗汉，菩萨呢就安置在菩萨果和佛果，不定种性呢就尽量的让它转变尽量让它转变给它安置在这个决定大乘种性当中，然后让它成佛的。所以像这样的话，普遍摄受的这个方面的话，圣的话就是这个超胜世间的摄受方法超胜世间成熟的方法。然后呢，这个随呢就是随顺的意思，随顺什么呢？随顺根性而成熟随顺根性而成熟。众生在世间修法还不同的根性不同的根性，就像世间上的种子，有些喜欢吃辣的，喜欢吃酸的，这方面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这个修法者也是一样的。有些呢，这个法能够随顺他，能够很快的这个从烦恼当中解脱；有些是那个法可以，就是像这样的话，菩萨就随顺他们的根性，或者随顺他们的习气。贪心大了给他讲不净观，痴心大了给他讲慈悲观。所以像这样的话，随顺他们的根基意乐而这个成熟他们的相续，这个叫做随顺成熟。然后呢，就是说第5者就是善成熟。这个善呢，实际上这个善呢，就是善调伏的意思就是它的全称的话就是善调伏，就是说是善调伏成熟。怎么样善调伏成熟呢？在这个讲义当中讲，菩萨善加调伏众生。怎么样善加调伏？就对一切众生普遍恭敬。对一些众生普遍恭敬呢，就能够善巧调伏。所以说呢，你如果有偏袒心我只是对这类众生就是说恭敬，或者说让他们就说驱逐到这个解脱道上，对那部分中呢，我就显得很疏远，或者我在他们面前显得很高傲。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一类众生就没办法被你调伏了。世间上的众生有这一类这个一种习气吧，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如果你在他面前你恭敬他，你给他说好话或和颜悦色的给他讲呢，他就容易对你升起欢喜心。慢慢你跟他讲的话呢他也能够这个随顺。刚开始的时候就开始给他显现面前显现很高傲的样子爱理不理的样子他内心当中也是这样想法的。你算什么呢？像这样我们就差不多的，你不管我，你不理我，我还不理你呢。像这样的话就根本就不能够就是说对菩萨升起这个意乐心。像菩萨他在这个利益众生的时候呢，确实是有的时候呢就是这样的就是像这样的话对一些众生普遍恭敬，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在显现上面呢对他们普遍恭敬。所以说呢，就能够善加调伏这个善调伏成熟呢，主要是从这个角度进行观察的。
所以说做一个菩萨还是不容易的。有的时候呢，就说是这个对一些众生都要恭敬的但是呢，这个方面它的前提就是说自相续已经成熟了这个还好，说自相续已经成熟了，自己已经登初地了，所以像这样怎么也无所谓，反正这他的平等的这个方式了。按那个菩萨一般的这个凡夫菩萨来讲的话，他的这个内心当中还没有自成熟的功德还没升起来，自成熟的功德还没升起来的时候呢，他就有差别这个是圣者，我对他恭敬，这个是凡夫人就是说对他平等，这个是一个外道他是一个对怎么样的一个这个下列的人，我必须要对他现行愤怒相，这个方面就不行。所以说呢，这个凡夫人和圣者他自己要调伏众生的时候呢，确确实实呢就是这个不相同的地方就是说能够有善调伏成熟，就是说对一切众生普遍恭敬无偏袒的方式呢进行调化的。然后呢，就是说第6种就是讲得成熟。那么得成熟呢，就叫殊胜成熟这方面也是有这样的一种。那么得成熟呢，就是自己得到初地之后呢，能够将众生安置在初地的果位当中，让他们得到殊胜的果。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讲这个得成熟这方面是从菩萨他自己内心当中他自己的状态已经有了这样一种功德，他自己登初地的时候呢，能够将众生善巧安置在初地，所以这个叫做得成熟，让他得果让众生真正得果的角度呢来成熟的。那么一般的凡夫人传法的话，只能够让众生内心当中得到利益这个是可以的，但是呢得果这个方面就困难了确确实实这样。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传法的时候也是这样想的，反正呢就是真实的利益，按照很多华智默契或者无光注他们来讲是没有什么真正的让他们得果的利益是没有，但是不管怎么样呢，反正能够好心的讲法的话，利益是肯定是有的不管怎么样，反正是有利益的，肯定有利益。他内心当中知道取舍的方法，他至少就知道取舍的方法，知道怎么样去做了，知道怎么样去思维了这个方面就是说能够做到利益，能够做到利益就这么多，反正一个凡夫人你想的太多也没有必要嘛，反正能够做到一点利益就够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菩萨他可以将众生安置在果地，让他得果这个方面是他一个成熟众生一个不共能力。然后呢，就是说第7种就是常成熟、恒常成熟。恒常成熟就是说是不是间断性的它简别不是间断性的，就是恒常的。因为菩萨他自己登初地之后呢，几乎来讲他这个恒时的做度化众生事业，所以说他把这个佛法呢，就是通过恒常传讲的方式呢，安置在众生的相续当中从这个方面呢，就是恒常成熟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讲到这个恒常的方面，从时间的角度来讲的。然后呢，就是最后一者第8者呢，就是渐成熟逐渐成熟。逐渐成熟是什么意思呢？逐渐成熟就是逐渐的将众生从一地安置在十地。像这样的话就是逐渐让他们就说从这样一种一地安置在十地，逐渐让他们就这个登一地登二地。菩萨呢就是有这样一种这个能力，让他们就逐渐的这个成熟就是说最究竟的成熟了。所以这方面的话就是第8个呢，就是渐成熟。所以说呢，和这个前面呢就说有差别，和自成熟有差别。一方面前面讲过，自成熟通过自成的方式来成熟他的成熟也可以的。然后这个方面我们讲到主要都是从利他的角度来讲的。你看舍普胜水善全部都是有利他的成分的都是有利他成分。在讲自成熟的时候就没有这些没有这些就是说善或者这些常，这方面就没讲到。这方面就它各有各的这样一种侧重点。所以说呢，从这个自成熟他从2个方面讲。如此诸成熟是说差别种，像这样一种8种成熟呢，就是讲差别的种类就是这个讲那个差别的种类了。然后下面讲第2个科判呢，一的差别就是发心的差别一个就是它发心和它的等起是怎么样的呢肯定是有差别的。立子即立亲立己三立胜，菩萨立一切过彼胜无比。那么首先讲到了这个世间的这样一种利益，再讲到菩萨利益二者对应的方式，二者对照的方式呢，突出菩萨的利益呢是最殊胜的。那么首先讲这个世间的利益是什么样的呢？世间利益有3种，立子、立亲、立己。那么第3种利益的话是在世间当中呢是属于殊胜的利益，所以说呢三立胜就是在世间当中呢这3种利呢是比较超胜的。比如说呢一个父亲对他的孩子的利益，然后呢就是这个一个亲友和亲友之间的这样互相做利益，还有呢就是说是众生利益自己的这样想法就主要是从想法的角度来讲呢，确确实实就是3种是超胜的3种是超胜的。所以有的时候讲的时候呢，就是3种是在世间利益当中最超胜的，就从这3种角度来讲。那么菩萨利一切就是说菩萨利一切。那么菩萨利一切呢，就是说是这个菩萨不是说单单是利子、利亲、利己这3种的，一切众生普遍饶益。那么前面这个利子，他就说是如果是利子比较重的话有些人呢就是说是单单对自己的孩子呢是一种饶益性，为了自己的孩子呢，他可以舍弃对亲人的利益
可以舍弃对自己的利益啊，确实是有些父母就是这样的，有些父母他自己只要是孩子他能够过得好，他能够从这样一种痛苦当中解脱出来，反正我就是牺牲也无所谓，然后呢就是亲人利益牺牲也无所谓，反正呢一心一意的让孩子好。有的时候呢他就是利亲方面啊，比如说世界上有讲义气的人，他也不管孩子了，这些孩子都不管，反正只要对朋友有利益的，把孩子送出去死，然后呢就是把这个朋友保住的，这个也有。然后如果他自己呢，自己也无所谓，反正能够保住朋友的命啊，为朋友两肋插刀的啊，这个方面的话就说是利亲方面比较重的，他就利己和利子不重。那有些人呢就利己重啊，他也不管孩子也不管亲，反正我只要我自己能够过得好，能够保住性命就够了。这方面呢，它都是有范围的。即便是说有一个人，他又利对这个利子又利亲又利己的话，也是有这个，也是那个范围是相当狭窄的，相当狭窄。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是，菩萨利一切。菩萨不是说单单是对儿子、对亲友、对自己这样利益，他一切众生普遍的利益。所以说，从这方面一对比观察的时候，那就很清楚了，过比甚无比。然后菩萨利益众生的这样一种意乐啊，主要是讲意乐，因为科班当讲意乐差别，所以他的意乐呢，就说是这个超过这些这个世界上的利益，超生了无数倍啊，无比的话就超生了无数倍这样超生的。所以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啊，真正知道菩萨的意乐呢就是伟大的啊。平时我们老是说菩萨的意乐伟大，像这样的话就说这个世间人或者小乘的这个他们的意乐下劣，怎么样下劣的，就从这个方面一比，怎么样殊胜，就从这方面观察就知道了。所以像这样一观察的时候，就知道菩萨的这个利益呢，是他的意乐是非常殊胜的。然后下面这个颂词呢，就要讲这个菩萨超胜它的原因啊，菩萨为什么从哪个角度超胜？虽然呢前面已经讲过，但是下面这个颂词专门就讲过比甚无比这个根据的。世间不自爱，何况能爱他？菩萨自爱舍，但为爱他故。那么世间不自爱，有些方面前面讲的话，这个世界上的人呢，他就是这个可以说真爱自己，或者世界上的人呢喜欢对自己做利益。但是呢，真正按照从佛法的角度，从究竟的角度观察的时候呢，世界上这些人真正有没有自爱的心，有没有自己爱惜自己的心呢？完全没有。他们的想法呢虽然是说我要得到一个最恒长的这个快乐，寿命也是长生不老，永远像这样的话就长生不老，永远不死。然后呢，就是说一切受用呢全部都是怎么样具备，但是呢，他的行为就完全错误了。他这个心是讲，他自己的行为呢，就完全不是一种自爱的方式。为了得到这些他自己的这样一种这种想法，为了承担这些想法呢，去造罪、杀生、偷盗或做一些这样一种事情。所以说呢，从佛法的角度来看的时候呢，世间人根本不懂得怎么样获得自利啊，就是说出来根本不知道怎么样获得自利。实际上按照佛法的角度来讲，你要获得自利，你要修佛法，要不然就是暂时的这个罗汉果的自利，要不然就是说就近佛果的这个自利。但是呢，就是世界上的众生连这个真正求解脱的心念也差都没升起过，做梦都没梦到过的。所以如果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世间不自爱的，如果他不自爱，怎么去爱子爱亲呢？没办法的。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何况能爱他。虽然有的时候呢舍弃自己，然后去利益儿子利益亲友，但是他就是说不懂得自爱，就是说自己怎么样获得一个殊胜的这个自利，他不懂得。所以说他去爱他的时候呢，也是一个错误的引导，往往是一种错误的引导。比如说世界上的弟兄利爱自己的儿女利爱自己的儿女，有的时候呢为了儿女的这样一种利益呢，还造罪，或者教自己的儿女去造罪。像这样的话，实际上是不是爱呢？根本不是爱，就把这个儿女呢往火坑里面推的这样一种方便呢。然后对儿女是这个态度，那么对亲友还是这个态度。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如果不懂得自爱的话，就绝对没有办法爱他的。所以说就彻底否定了利子、利亲和利己的这样一种方式和议论了。那么下面再看菩萨自爱舍，但为爱他故。菩萨呢，他就说是懂不懂得自爱，首先观察这个。就是自爱舍实际上都是第二层意识。那么第一层意识因为前面讲到了世间人不懂得自爱缘故，不懂得爱他，我们就在下面我们就观察菩萨懂不懂得自爱呢？菩萨是最懂得自爱的，菩萨最知道怎么样利益自己的方法。最初的时候呢，发菩提心，然后呢舍弃这些妙欲舍弃这样一种恶业等等等等，这方面就是说最初的时候他就懂得了，他就知道呢，实际上真正的自利，那么单单是佛果。所以说他为了求得佛果的话，他就舍弃世间妙业，舍弃自己的杀心，舍弃这些而行是苦行的。所以说我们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菩萨真正是懂得自利的，菩萨懂得自己爱惜自己，菩萨懂得自爱。所以说呢，在这个前提下面再观察菩萨，他对究竟的这个自利他通达了，他然后马上就把这个想法推及到众生。
推及到众生相续，他就想每一个众生都是这样想我这个一个想法的。实际上的这个究竟的智力就是这个，那么哪个众生不想得到这样一种究竟的智力呢？都想得到，但是怎么样这个得到呢？很多众生不知道，所以菩萨油然升起悲心。所以说油然升起悲心的时候，他就把可以说自己求自己的想法舍弃了。菩萨自爱舍弃这个意思，菩萨自爱把这样自我求解脱的这样一种这个想法舍弃之后呢，单为爱他，单单呢就说是这个承办众生的利益，单单是爱惜众生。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讲到他这个意乐了，真的是不一样的。因为他的根本的根据在这个方面我们要抓住它的核心呢，就是说是懂不懂得自爱的问题。真的懂不得自爱，你懂得自爱，你才能推及他人呢。所以说呢，前面讲到这个可以说是世界上的这些人，他虽然利子利亲，他就把自己的想法，他认为这个方法是最好的，他就把这个方法推及给这个儿子或者推及给亲友，用这个方法去利益他们，实际上害了他们。菩萨不一样，菩萨懂得究竟自己的方法，所以他在推广这个，所以说他在推广这个利益自己的方法的时候呢，他也是从究竟的角度进行观察的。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菩萨自爱使但爱他过，主要就是说你懂得自爱，懂得自爱呢，你的意乐就会转变，菩萨就完全懂得。所以说他又是安住大乘种心者，所以说他一下子呢就能够就说是升起一个超胜其他作意的意乐。其他的这个意乐呢就完全超性了，这个就菩萨成熟他相续的这个动机或者他的这个想法，他的意乐，他的发心呢，从这个方面呢完全是利益众生的角度考虑的，所以这个方面必须要了解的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